献给一个死去的姑娘，告诉我处女心中的秘密，告诉我你葬身地下的秘密。我要知道为什么你现在成了水，是清新的河岸，那一些赤露的脚在用烂木洗涤。告诉我为什么在你披散的秀发上，在你那受到爱抚的芳草上，燃烧或安详的太阳在降下滑落爱抚，它抚摸着你，犹如一阵清风只吹送着一只鸟儿或一只手。告诉我为什么你的心像一座清小的丛林，在地下等待着不可能飞来的鸟儿。这整个的歌儿在眼睛上面，在无声的经过时变出梦幻。哦，你歌儿啊，献给一个死去或活着的躯体，献给在地下缠绵的美人。你歌唱石头的颜色，吻我嘴唇的颜色吧，歌唱吧，就像珍珠母在睡觉或呼吸。这个轻腰，这个犹豫胸膛的微弱的容量，这无视风儿的漂浮的卷发，这双只有禁忌在淡漾的眼睛，这些如同珍藏的象牙的牙齿，这阵拂过枯草纹丝不动的微风。哦，你欢乐的天空像浮云般移动。哦，幸福的鸟儿，你在肩头微笑，清新的泉水潺潺流去，同月光一起把你缠绕。柔软的草地，受爱慕的脚步在上面踩过。